자. 예. 我们到了. 好了，走吧。 哎呀，又不是趁夜游园，真不知道你们两个姑娘家跟着我来干什么。江州一案事关徐家清白，小景岂有不亲力亲为的道理？如此说来，郡主这般亲力亲为，又是为了什么道理？我是不想看到你跟我们家小景单独相处，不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当然可以。哎呀，这三更半夜的，一个人跑过来干挖坟掘墓这样子的事儿，能多一个。 耍把式实力气的人，自然是好的。陆连山，郡主，你去啊，为了小姐。 那说明鲁连山确实是死了。那倒未必。虽然我不知道这棺木中躺的究竟是谁，但绝非是鲁连山。如何断定？那你起来看啊。阿离，你可知道这云逸不是鲁连山，在我徐家的一次差事中，曾不慎将右腿摔断，经久方愈。须知接骨再续后，哪怕行动如常。 这重玉处也定会有再生的痕迹，或对接不正，或者略粗于其他未伤之处。可你看，此人腿骨分明光滑完整，可有我说的痕迹。那这么说，鲁连山就是云逸。不错，既已验明了云逸真身，破江州案，扳倒陆家的日子便指日可待了。哎，那沈燕她……阿玲放心，江州的案子，东宫能够信任的唯有金灵卫。 你那位沈大人，想来很快便会委以重任了。还要劳烦沈大人将这墓冢恢复原样，未免走漏了风声，让陆家有了防备。果然是能者多劳，多劳命苦。